比如作为生论派的学者，如今正在担任巡灵官的提纳里，在奥摩斯港邂逅出身教令院支论派的艾尔海森。此外，其他各方势力的角色也会与主角产生交集，比如作为沙漠子民隶属镀金旅团的雇佣兵迪西亚，还有独辟蹊径在须弥这样的智慧与理性的国度追求艺术和舞蹈的一路。而随着旅行的继续，神秘少女纳希达还有大风纪官赛诺等角色也会依次登场。至此为止，旅行者的脚步终于将要抵达须弥。